新出炉的金曲歌后徐佳莹开心举办庆功宴，这次拿下女歌手及最佳国语专辑两项大奖。因为拿奖太兴奋忘我，当众跟男友比尔贾接吻，闪瞎大家，也成为典礼亮点。被问到跟男友的接触，有点害羞，就是众目睽睽下的接触。对啊，还没有私底下的接触，因为我觉得他应该也是。只是凭着一个不想输的一个精神，就乱亲一通，而且他丝毫不在意把我头发弄乱这件事。小两口这么甜蜜，同样献身金曲的比尔贾妈妈，看到儿子女友得奖，竟然被目睹痛哭失声，痛哭失声，你有听到？哦，贾妈妈，因为贾妈妈她其实对我一直都很好。然后他也很期待我这次可以得奖，所以他看到这样的结果，当然就是很开心，很替我开心。而今年颁奖典礼最大的亮点就是老萧转战主持，大大给他很高的评价。哦，我觉得他今天好棒哦！你想要挑战下一届吗？可是我觉得那个手的那个，我觉得他这几个月一定狂上才艺班。可以，他今天我觉得表现也都非常的从容，然后。而且他自己也放得够开，很放松，就最后一趴跟大家互动那里也超好笑的，我觉得他真的还蛮棒的。已经拿下金曲两项大奖的拉拉也表示，如果有人找他主持，他也愿意挑战看看哦。非凡娱乐台湾报道。